买了一个运动相机奖励自己，因为刚好发了那个奖金。我们每年就是假如有奖金的话，我总要买一样东西来奖励自己的，所以我今天就在 Amazon 买了这个，看看啊，那是什么东西啊？一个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卡 ，memory card。然后这个是啥？这是这个脖子上的，放脖子上的那个运动相机，挂脖子的。然后这个是它的那个大疆 Action 4的那个相机，我订了它那的 Advanced Combo。好，现在我们先拆这个相机。先把这个薄膜撕掉。这样的，这样的。然后，为什么买大疆不买 GoPro 呢？我问了 ChatGPT， 我就说我买了是走走路啊，做饭啊，然后就是解放双手，然后他就给我推荐了这个。而且呢，我儿子好像有那个 GoPro， 我就不想跟他重复大疆试一试，因为我觉得大疆他也做那个无人机，应该那个质量是不错的。里面有2个盒子啊，看看啊。第一个盒子是啥？一个盒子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一个盒子啊，这个是啥玩意？这个是什么？这么多这种东西，这个配件吧，这个是充电线，这个是这个充电盒，这个你看，因为这个就是 Advanced 的 Combo 呢，看这个，然后呢，这个还有什么？这个是这是什么？我不知道这是啥玩意。这是镜头盖之类的。然后它这里就有这是什么东西？说明书吧，Also Action 4， 然后这个是说明书，这是说明书，这些。然后另外一个盒子应该就是相机了哈，你看这个另外一个盒子。这个是另外一个盒子，诶，这个怎么是开的？不会是用过的吧？这个，这啥玩意？这个是那个壳，这个是那个壳。这个是叫做他们叫什么龙啊之类的哈，那个就是也是很多这种配件，所以以后慢慢的研究吧。这个也是它的配件。然后这个才是相机，重头戏来了，这个是相机。封死的哦，这个封死，这个是，这个就是相机，你看是这样的哈，这个，好小啊，就这样的，没了，对，还有个棍，自拍棍吧，好像，这给你们看看。这个就自拍棍吧，所以就是这么多东西啊。然后下面我就要就是 set up 它了。